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8月19公视台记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怡芝。咱先来看今仔日的新闻重点。防灾特别条例三读通过，600亿的预算予12县市使用，饮水50公分以上的一可另外分2万块。新北有民众若像为着要翕相去爬大东山的电塔，人去颠倒，佮引起火烧山，不幸过往。平达电厂小土炭机组停跑，不过审计部发现台电继续买土炭，明代批评市府唔知情，真含糊。连续做风台上大雨，中南部的菜市产量减少，继续抢关。拜三西丽果菜市场平均菜价1公斤是72块，创新高。结果是小可排市，涨落到67块，原来是贵松松。受到丹那市风台甲7月28大水雨严重损断中南部菜市产区，不将真的菜园各地整理，地区菜量少，继续抢。13西丽果菜市场平均交易价1公斤就要72块，创历史新高。不过风台了后，因为经销商买意愿增加，整体菜价是落价。客户伊嘛买无啥会落，啊，即摆就是爱介绍，互了较稳定咧，介绍较稳定咧，爱互因接受度，有法度买。哦，不 K 有热啦啊，所以市场机制啊，市场机制啊，也是加上慢慢天气慢慢比较回稳了，所以价格会一定慢慢回下来。西丽果菜市场表示，受到7月份风台甲大水雨影响，西丽果菜市场当日的交易量干那剩500-600吨，平均的菜价对8月初一每公斤43块，继续起到72块新纪录了后，则是平均计价是85块，不过每公斤67块也是真悬。杨柳台风走后，那个你们对本地产区没有什么影响价格就自然回怼。启动了我们的蔬菜优惠措施，来便利我们消费者选购。那这个部分，我们辅导农民团体结合了全台的全联、大全联、爱买等连锁生鲜超市卖场。为着应用这波较贵的菜价，农粮署对15开始，伫全台湾全联、爱买等超市大卖场推出较俗的高丽菜专区，一粒高丽菜唔免90块，也提供真侪项菜色予消费者选。农粮署也讲，杨柳风台落雨是集中伫台南以南，因若伫北部甲中部，这种有叶仔的菜色产区影响较细，按算伫8月下旬地当陆续采收种市，菜价就会渐渐稳定。公视新闻采访报道。顶回风台丹那是扫中南部，回南阁上大雨，灾情是真严重。立法院今仔日就三读通过风灾特别条例，这中间预算600亿，予苗栗以南12县市使用。另外，这饮水50公分以上徛家，若有水解救助，依照特别条例，一户会当分2万块。丹那斯台风及728豪雨灾后复原重建特别条例制定。通过。丹那市风台甲后续大水雨损断苗栗以南甲东部，立法院会15制定三读通过丹那市风台甲728大水雨灾后复建重建特别条例，预算的规模为原来行政院办草案的560亿，提高到600亿，纳入农业、水利设施甲电力等真侪项重建项目，明定专款专用。我们中央补助给地方，这次要救灾的复建的这个整个复原重建的钱。一定要依照目的跟项目，不能够有任何非法的这个挪用。无论是嘉义、台南的民众，他们还住在这个帆布遮盖的房屋当中，在重建的过程当中，一定要秉持重塑的原则。特别条例甲特别预算施行期限到明年12月31日。不过，灾区复原重建项目包括农业设施、电力系统、自来水、雅士甲燃气设施等9项，是施行到2027年12月31日。适用范围包括苗栗以南甲花东，拢总12县市适用。真久，无看到咱这届这么协和、这么拍拼、这么有效率的来通过这个案件。立法院嘛通过附带决议，因为水灾地区住户饮水的救助无受门牌一户计算，饮水50公分以上的，除了依照水灾灾害救助种类甲标准发放救助以外，依照特别条例，每一户发2万；若是有低收入户，也是中低收入户资价者，每一户发3万。行政院嘛承诺会遵守附带决议。记者采访报道。台南7股大寮大排系统进前丹那市扫过破一大坑，有几若社区拢做大水。加在即个用流的灾情无讲介严重，不过就惊风台会搁来，水利局目前正咧赶工，经受变化。
为着修补七股区大寮大排差不多80米长的破坑，相关单位架设临时便桥，让东兴机构会当入场抢修。但那些风台已经过1个月啊，暗过边啊海巡7股哨站，都还阁有捡大海沿线变去的船只，到即马都还未复正，都会当知影当时影响有偌大。尤其是拄啊是风台季节，破坑若影响到盐埕里，甚至顶山西寮都无法度避免，当地民众也真烦恼。效果无好，按讲讲，你涂山因阮遮的风影大，啊伊会扭，啊你哦扭伊口伊都拢无去啊。所以讲你已经无用空的，哦拍死都无起来，啊我都当那时的时阵破去的，啊来个其他的雨花拢嘛不堪使用啊，规个总长嘛是盖长的，差不多几乎到咱这个要甲顶山的所在大了大排的雨花来甲改善。对这代志，台南市水利局紧急设置临时报换，好甲在即届面临用流风台来报换有作用，阁无拄到电流，社区无造成重大损害。啊，毋过因为是应急的工程，民众望一旦赶紧完成报换的修补，水利局嘛表示一定2礼拜内一旦完成。那边大概有80公尺左右的一个缺口，那我们目前已经在赶工，预计2周内可以来完成啊，也会做永久性的一个保护，也在这个争取的里面。台南市政府已经向行政院争取17.6亿，未来针对沙埔的服务，也有大寮排水做防水闸门，要有效防止大漏水入侵社区。大寮排水的报换嘛会加强做永久性的保护，符合10年保护标准，保障民众的安全。记者采访报道。新北乡内大东山观景区，昨有一个查甫人，若想要翕日头落山，真戆大就爬去咧电塔顶悬，人去颠着，佮引起火烧山。消防人员赶到现场的时，这个查甫人是已经过往啊。山林大火，抑阁一直听到手机烧甲白开的声音。警消赶紧由水线拍火。新北市树林区甲高山区交界的大洞山，14晚暗6点外发生火烧山的意外。消防局接到报案，派16台消防车加37位消防人员来拍火。山区现水源比较不足，那我们消防人员必须以徒步布线方式，一路布线到山头上。那另外火点因为有飞火延烧到2-3个山头，所以火势的范围非常的大。对边的山头看落去，火是愈烧愈大。报案的信上的女子讲，伊甲20岁姓谢的男子来大洞山耍。这个查甫人敢若是为了要翕日头落山的镜头，爬去电塔，吸到高压电自15公尺远的电塔顶头射来，当场无性命现象。这个查甫看到惊到，赶紧报案。吸到电迄当阵引起的火势，让个涂骹的草包啊规个烧起来。福江电线路跳开，2号停电。我们的线路确实有受到一些这个电一跳脱啦，一般的电塔离我们的地面都有一些固定的安全距离，步调塔比较确定之后，我们才能够掌握到它其实造成的原因是什么。台电断电抢救，这个查甫人已经明显死亡，火尾已经拍花，详细死亡原因，同警方已经封锁现场进行调查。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中抓到信用的嫌犯，和国外工程师合作，偷摕受害者信用卡资料，家己开发定息头路卡。为今年初到达，头路价值2000多万的商品啊！这阵警方是依照早起组织犯罪等等的罪嫌，甲20外人上班。警察日起到即间透天的，第2日发现嫌犯。因为我们逮捕第一线的一个保持承诺。警方去抓人，这个穿乌衫姓杨的主嫌，甲外国的诈骗集团合作，摕到外国民众信用卡的个资，再搁找外国停息的工程师设计非法行动支付的停息，再搁绑定因偷摕信用卡资料，伫全台湾各地百货公司甲店头偷入别人的信用卡。是从境外取得国外信用卡的资讯以及非法程式，把这些东西装在手机上面，那随即呢前往店家感应刷卡。那利用这个非法的程式去欺骗刷卡机。警方表示，这个集团从今年年初就开始犯案，因甲偷入别人的信用卡买来的商品或者是精品，会阁转卖出去。警方估计，不法数值差不多2000万，上济捌估一天就入400万。今年年中有银行的风控部门发现有各样，所以甲警方报案。线上的时候尽量不要使用信用卡，或者是使用完之后直接把它删除，有储存密码的相关功能。比较喜欢去 ATM 去处理，或是临柜去处理这样子，宁愿多花一点时间，然后比较有保障。
警方表示，这是国内头一个智慧型共投入信用卡的集团。受害者大部分拢是美国甲日本信用卡的使用者。警方甲这个涉嫌的主嫌，甲下底共犯等20个人，以诈欺、组织犯罪等的罪嫌，移送台中检方来侦办。记者综合报道。诈骗的出头真济，嘛对时代咧变。若听人讲这稳赚袂了的投资，就要注意百面是诈骗，甚至有歹徒会用 AI 画面的技术共骗钱。提醒乡亲要投资进前，一定爱查证，才袂小贪两家人。科技进步 ，AI 深度伪造技术，甲帮第三投资变做流行的诈骗方式。顶个月南投警方就接到一件报案，民众咧明册看到宣称稳赚袂了钱的投资，加一来群组了后，对方爱伊下载投资 APP， 佮介绍中人替伊用厝贷款200万块，去买飞机汇币，后来发现一切拢是骗局。诱导加入一个投资的群组，那这个投资群组啊。就马上问讲吼，你有啥物财产哦，会当摕来投资吼，就甲伊的吼房地产啊，本来就有贷款啦，过去吼二胎的贷款吼，借200万出来吼，佮摕互这诈骗集团吼。警方表示，若听到不动产介绍比行情更较低，一定要查证地主厝主的身份证、甲权证等等。另外，若有熟悉的人敲视讯电话要借钱，会用得请伊摇头看面敢会无去，嘛会当用双方拢知影的代志来确认是毋是本人。比如说，它的市价可能是一瓶要50万，突然他卖给你20万、30万，这个7个字是一点机会都没有。然后最好是到最后是确定他的身份之后，他才有办法去代表这个不动产的主人，能够跟你谈买卖。根据警方统计，南投县今年7月份受理诈欺件数有269件，财损9516万块，其中假投资诈骗就有50件，占上济。另外是假网络拍卖，甲假赢交朋友骗人投资。南投警方呼吁民众拄到会当卡165反诈骗专线，也是110报案。记者邢平仪南投报道。中华统一促进党党主席张安乐的后生张伟，伊开旅行社涉嫌侵占公司上清班。张伟被判关1年定案，煞伫咧宣判进前让港走出国，目前是已经被发布通缉。勘察政治案件不被調查，統促黨總裁白龍張安樂第一後生張輝因為開華夏大地旅行社被控訴侵占公司的錢，地檢部侵占罪部分被最高法院判刑1年定刑，限制出境。不過北檢進前通知高限執行，發現伊在宣判進前已經棄保逃走。應該找到應該的了，應該就不在台灣嘛，他不會波浪啦、進去關，或者咽不下這口氣嘛。確定可以接告進前無得到回應。張安樂是表示，後生不可被判有罪，無願意接假。北檢已經發布通緝，同時申請募集50萬保證金。不過面對國內棄保逃走狀況真濟，在當罪被告部分，司法院咧建議安怎司法來防止。那么现在我们大概有一个比较替代的想法，是说宣判时可以命被告到场嘛？如果你宣判上一定的刑度以上，那我们就说，那你就要下来科技监控。其实2017年司改国是会议结束之后，虽然有做修法，但现在看起来落实就是还是很多状况，在人权保障跟这个防逃之间，怎么样找到一个政策上面的解放？这个权衡考虑是需要院部跟民间团体大家一起要坐下来讨论的。而古堡集团总裁朱国晴连日报喜政负责人将问题顶真济大咖被告连续逃亡了后，弃保逃走问题佫一摆受到关注。虽然司法院已经咧修法，不过法案赶袂赴伫这个会期送入立法院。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政治消息，行政院通过特别条例，确定要普发现金1万块，但立法院3读通过，就会变特别预算。另外，追加预算案878亿，在野党放调要严格审查，未有行政院甲台检的预算偷偷啊补回去。在对民生的照顾上面，我们也愿意来持续的加码。因应关税冲击，行政院通过经济韧性特别条例修正草案，将控制经费上限调悬到5900亿，最后决定普发1万，而且无排除也被解读是为其中的产业支持方案，甲国土安全振兴经费主动来解读。所以国土韧性都会成为肉票吗？应该是倒过来吧。特别条例我们才通过而已啊，都没有实施，你马上要把它修改，补发现金的时间也会往后拖。所以这个到底的把普发现金当肉票了。政府应该与时俱进。这2次的风灾，当时的民意就已经高达60%以上，
是支持普发现金，更何况现在这个时刻。那中央支持普发对进前台电半部1000亿的预算，行政已改变的强化电力运行200亿。风灾那有一些电网的改善，这本来就在台电原本规划之中，只是因为错误的能源政策造成了台电年年亏损。那政府适度的给予补助，当然可以讨论。唯有电力系统的强化，才能够让产业进驻台湾，发展经济，这是非常重要的基石。行政也通过114年度中央总预算对加限，总共编列878亿外，包含地方一半性补助、进发补偿、台湾国军待遇、按国民众党质疑，其中大户立法院过去删掉的监察院8600万，加中选会办理罢免公道案的15.4亿，发现绝对严格审查。那今年被删减的预算，除了让行政院各部会在执行上都有困难之外，最明显的就是要行政院自行删除的636亿，所以民众党的委员显然无法了解各地方政府现在的需求。杜荣才表示，行政院考虑各种情形和条件了后，调整对地方的补助，呼吁民众党爱加听地方的声音，也愿意甲各部会伫这片问题所在共同来解决。记者综合报道。玉山刚要停跑，后礼拜6 8月23公投，民众党今仔日启动全国车队扫街，争取民众动动意票。不过，阁将伊的行政立场改变，去互外界质疑。那伊本人是讲，这是为着要因应国际趋势，台湾袂当阁丢除外进步。823展开核酸公投，剩最后8天，民众党开始全国大清扫。党主席讲枪带党公职为新北市会前出发，骑上战车争取民众支持。民进党过去错误的能源政策，让台湾人民付出惨痛的代价。我们已经没有时间再蹉跎了，我们更不应该固步自封、抱残守缺，把这一个重要的议题再次的交给台湾人民来加以决定。互人质疑对核能立场改变，吴国昌表示，是因为目前台湾面临国际精灵碳排趋势，加 AI 产业发展需求，民团嘛会发起反对电开核酸的游行，8日下晡为台出发。我今年20岁，所以我很关心这些可能活得比我还很久、更久的核废料，它最终到底要去到哪里？各位朋友，核电不是万灵丹，而我们能源转型的目标是减煤。是增绿，我们不能为了短期的电力需求，就把这些风险推给未来数千年甚至数万年的下一代。进前伫公投意见发表会，请吴国昌的20岁少女黄阿欣，搁再呼吁民众投无同意，认为核酸烟的问题袂使干那透过一张公投决定。大家很理性来把自己的想法来讲出来，那让社会大众来看看哪一方他的想法来值得。继续来做讨论。15暗下发表会主场会由屏东出来的民进党委曾瑞雄担任反方，正方代表是新兼总统府气候变迁委员会副召集人的核协董事长董子贤，所以真受各界关心。记者采访报道。高雄的恒大电厂小土炭机组已经停跑啊，不过审计部却发现台电继续在买土炭，而且3年来这坑土炭的仓库回收200多间。民代批评市府拢唔知情，是在伤害嘛？嘛烦恼会造成公安意外。中央甲地方的民代5月下旬进入恒大电厂勘查，因为电厂备用的3号、4号机组偷偷放，引发外界关注。审计部上新的报告佫发现，恒大电厂小土炭的3号、4号机组，伫去年10月停放到今年3月底，后续启动的时程也未明确。但是台电去年10月也是买土炭坑里，佫真侪届家己着火。我们的环保局知不知道？显然不知道。好，那你不知道状况之下，你需不需要做额外的通报？因为这个完全跟你的生煤许可其实是有一点类似违规。报告指出，恒大电厂统计这3年小内的土炭仓库翕的着火有255间，因为土炭放上久，家己烧开，就要紧提出来送机组烧，家己小小的才袂阁着火，引发民代的不满。至于恒大电厂3号、4号机操作的许可证早就伫去年9月底废止，是安怎会当买土炭？又佮有家己着火了后送机组提起烧土炭发电，等后续的动作，批评市府拢唔知影，真含糊。
煤自燃的现象，其实它是一个非常普遍的情况啊。那台电其实针对这个情况也做了一些改善的措施。114年到现在，今年8月为止都是没有的。台电费用今年都无搁发生兄弟电厂土炭仓库家己导火状况，会继续精进改善。高雄市环保局是表示，最近3年无接到民众陈情，也是通报兄弟电厂设立土炭仓库翕咧烧起来地属火灾。兄弟电厂土炭仓库家己导火范围有限，并且敢若伫仓库内底，无造成严重的空气污染，后续会无定期稽查来预防。公视新闻采访报道。台北上海双城论坛今年外上海主办，团讲可能会办伫咧9月25。台北市府嘛已经申请去上海参加论坛。市长蒋万安强调讲，这对话总是比对抗更加好，若有具体结果，就会甲大家报告。台北上海双城论坛今年第16年，是台北市长蒋万安任内第3届参加。今年会由台北市府带团去上海，团出举行的时间可能伫9月25。台北市长蒋万安强调，立场拢同款，就是伫对顶尊严善意、互益的原则之下交流，两岸情形愈紧张，愈需要沟通甲互动。台北市政府的官员有申请要去对岸，然后就双城论坛来做洽商。我们一直都与上海保持密切的联系，没有办不办的问题，只有什么时候办的问题。对话绝对比对抗好，有具体的结果就会向大家报告。针对台中市长罗秀燕14日行政议会为着补助款，甲行政院长杜英台正面相答，互杜英台讲莫摕来创造声量阻止。蒋万安声援罗秀燕也批评行政院，莫干那想要快乐斗阵，等到互行政院批评无体统。蒋万安15早时搁再反击。我还是要再一次呼吁行政院，好好的、诚实、公开、透明的向国人报告关税谈判的相关内容。另一方面，也尽快的将违法删除地方政府的一般补助款还给人民，倾听民意。在有限的时间当中，院长希望卢市长可以不要偏离主题，大家一起就是就追加预算来做讨论。那相信蒋市长身为首都市长，主持过非常多的会议，对于会议要聚焦不离题，也应该相当的清楚。因此很遗憾，蒋市长是用这种幸运的方式来做评论。蒋万安呼吁行政院甲台调的补助款，要互人民爱听民意。刘颖表示，蒋万安的发言亲像咧考试，也无尊重，希望大家当理性对话，唔是冤家。公视新闻采访报道。有关心国际新闻，在留守欧洲火烧山猪来自加达，西班牙到14为止已经有3个人不幸过亡。政府嘛向厝边国家讨救兵斗拍火，若伫咧未少国家嘛有掠到放火嫌犯，这代表有一寡火灾可能唔是天灾，是有人走去放火。几多个人对火场内边甲动物救菜，一只大狗互2个查甫人摸的向前冲，有人骑乌托邦加强对规个农田演的农场摘菜。希腊第3大城巴特拉斯规大片的干那树林加青啊树林发生野火，空中的灌救袂好，有人骑乌托邦赶羊，有人牵驴离开火线。经过几多礼拜冠军的天气了，欧洲南部各地野火是愈烧愈烈，真侪国家互相救援。空中消防伫希腊西大陆巴特拉斯加扎金索斯岛来回，雅典派人到边仔阿尔巴尼亚岛上港拍火，葡萄牙的特兰科索这个份人家己牵水管拍火。西班牙的野火已经有人不幸死亡，14有一位义消伫咧萨摩拉加里昂的火场遭有着不幸，规身躯超过85%烧伤。为了要应付野火，当局出动1000位军事人员，50项空中消防支援，一个正在1礼拜内第5个启动后面民防机制协助拍火的国家。后面执委会宣布，部署伫咧法国的2台飞机14出动支援。后面民防机制主要是负责伫战争加其他危机期间的调度应变。这马火灾季节就已经启动16遍，2025年目前启动的次数，甲去年全年火灾季节同款。今年加大欧洲野火炭烧的面积超过50万公顷，甲过去20年的平均达比增加134%。法国也伫顶礼拜经历1949年以来上大野火。公视新闻综合报道。韩国总统李在明上任了后，就对北韩放出善意，伊甲边境心理战的风送头拆掉，嘛减少军演。
即卖又传讲北韩这边态度有可能啊，嘛决定要甲因的放送头拆掉。不过金正恩的小妹金宇正却出面否认，讲这件代志无影无迹，是南韩咧喊面。为着回应北韩，一直放粪扫气球去南韩。去年6月，苏当时的总统尹锡悦，和南韩军方伫边境扩大设置深圳广播的放送头。即马1年过啊，南韩总统李在明上任达2个多月，为着促进南北韩的关系，主动把这放送头拆掉。 우리군은 오늘부터 대북 확성기 철거를 시작하였습니다. 이는 군의 대비 태세에 영향이 없는 범위 내에서 남북 간 긴장 완화에 도움이 되는 실질적인 조치를 시행하는 것입니다. 几天了后，南韩的军方马上撤掉北韩，把边境45台放送头其中的2台拆掉，因为李在明政府的善意，冇得到好的回应。不过14金正恩因小妹，也就是北韩劳动党中央委员会副部长金宇正，透过官方的媒体调动社发声明，甲南韩呛讲因是家己想家己对，嘛用标题口说讲，少年5梦拢是空虚梦想尔。 金宇正除了否认北韩有甲任何放送头拆掉，嘛讲无想要改善甲南韩的关系，嘛袂甲美国、韩国坐落来对话，所以北韩无咧要求南韩敢是有甲放送头拆掉，暂停深圳的广播，嘛袂延后或者是缩减美韩的军演。不过南韩的合同参谋本部嘛回应讲，北韩是无想要互看做是咧回应南韩，才会派金宇正出来放掉。每一年抓人固定的举行的美韩年度联合军演。 一直自由护盾，会伫8月18举行。这场军演的目的是因应北韩愈来愈严重的核武威胁。不过李在明为着提出善意，已经把今年40场实弹演习内底20场延后去9月份来进行。公司新闻洪祖美编译。中国经济衰退景气歹，真侪高级饭店开始出来外口摆搭卖食，这生意颠倒是比餐厅更较好。不过计销数较活脱，这饭店的亏损，若想要拍好平，是无啥可能。 高星级饭店外口民众排队，咧买饭店食面，北京百万大饭店招牌钱粉炒囝、小巴顶。 即马伫外口的大柜轮买着，因为中国经济如此，消费需求加热，企业出场的预算减少，加上宴会预订无够，饭店业销售面积面临严重的打击。百万大饭店为7月18开始伫外口摆路边摊，卖上好的钱粉炒囝，平均每日营卖130只，比饭店餐厅一日80只较济，而且路边摊卖38块人民币，比饭店还阁俗20。经济不景气。 消费能力在下降，为了鼓励消费嘛，我认为啊，不一定正确，我认为是这样。你要如果有这么多人的话，到酒店里面吃饭，他绝对不会在这儿摆摊了，这是摊位经济。 饭店员工还阁直播宣传菜单，吸引民众来买。不过饭店销售总监表示，路边摊的利润只有10%到15%，无法度完全抵消涉案业务的缺口。路透社报道指出，最近几礼拜，中国至少15间高级饭店咧摆路边摊。官方数据显示，中国餐饮业6月营收同比敢增加0.9%，比5月5.9%较低，才出现摆摊微波营收的现象。 I think consumer prices or CPI is a very good data point, yeah, because the price never lies. If consumer prices they are going deeper down, then it is a sign that more policies are needed and more, let's say, fiscal stimulus will be needed. 新冠疫情了后，美国甲其他大型经济体被压制消费需求反弹，互产品价格清悬。不过中国煞伫当局政策监护市场经济，监管打击几啊种产业，互真侪民间企业面临经营危机。裁员降薪水造成消费者购买力刷落来，连续恶性循环之下，恐将引起更较严重的通货缩案。公司新闻陈慧珍报道。 镜头转来到国内，前几日台积电技术落实的消息引起外界关心。新竹科学园区都办一场博览会，有不少厂商伫咧现场分享经验，互相交流，希望防止设备的管理会当做更较周全。 新竹科学园区举办营业秘密智慧管理博览会，来参与活动的除了台积电以外，还有立月光等等20多间大型公司，300多位科学园区专业人员参加，现场坐甲甜甜。科学园区东亚工会法务委员廖志明，也是台积电法务长的谢福元表示，希望透过互相交流来推广营业秘密管理的重要。营业秘密的管理。
它有一个新的一个价值定位的一个转变，进化。也就是说，从过去强调营业秘密的守护，避免它泄密啦，或者是泄露或被盗用，已经逐步的演进到利用营业秘密的一个智慧管理，也就是创新，来创造更多的创新。从这一个守护创新到追求创新。台湾伫全球科技发展领域占非常重要的地位，营业秘密侵权的风险嘛较悬，安怎强化内部管理，也是这届讨论的议题之一。各公司针对发生不幸的事情，会深深的检讨哪些地方需要再补正的或加强的。我想这个是所有厂商会特别注意的地方，管理局也会基于政府的保护的角色，共同的参与。现在的技术精进到一个地步，不是1个人、10个人、100个人可以偷的。过去台积电董事长魏德嘉特别在股东会，甲大家讲技术保护的重要性。特可厂商透过互相学习，互守护营业秘密，就等于增强家己未来的竞争优势。记者刘君和新竹报道。劳工退休的薪资自2005年施行到今，20档内无对时代需求调整。有劳工团体批评这劳退制度颠倒损害劳工的权利，所以提出6大诉求，希望政府检讨制度，让无共产业、无共年岁劳工拢会得到保障。退休保障，6大缺口，制度改革，刻不容缓。劳工团体提出6大诉求，因指出，劳工退休薪资自2005年施行，但是这几年来物价指数都压悬27%，制度煞无对咧调整。其中劳退制度规定头家上少爱拨6%的工资来做劳工的退休金，但是经过20年拢无调整，希望未来会使调整到至少15%。基本工资都还有基本生活所得大概要3万5才够，但是他们呢，平均劳保按照统计处的资料，平均劳保领了1万9，从6%调到15%以上，而且15%以上还算是低了，一定要调到跟旧制差不多。另外，劳工团体嘛指出，因呼吁政府爱保障各种收入的劳工，针对收入较低的劳工，嘛应该有上低退休金的保障。现在其实已经有超过半数的退休劳工每个月是领不到2万块的，这个情况其实会让大家这退休劳工很难维持他现在的生活的。那尤其是在这个秦岭的这一部分的劳工里面，女性劳工更是占了60%。劳工团体表示，劳保的新制度也有真侪需要调整的所在，包括到113年已经有超过3成的人伫投保薪水的顶限，希望政府会使调悬年资和薪水的限制，嘛要继续调整制度，让劳工的权利通符合现代生活的需求。记者魏宗林、曾春佑台北报道。立法院财政委员会通过所得税法修正草案，明年5月报税时当缴特别扣除额，一人一年12万，纠悬到18万。目前所得税法规定，需要长期照顾的人纳税时，一人一年会当扣12万。不过，调解立委认为这无符合需求，所以决定明年报税扣除额调悬到18万。财政部估计有超过30万人受惠。来看身心障碍者证明，若是碰见，若是毁损，就要登去户籍地补办。不过后礼拜1、8月18开始，这张身障证明就会当下县市来补发。卫福部目前捌咧规划网络申请，但对身心障碍者来讲，会当更较利便。身心障碍者证明对身障者来讲是非常重要的证明文件，若是拍无去、毁损，就要登去户籍地办理补发。不过对8月18开始，就会当下县市办理补发。有民团讲过去就有身心障碍者，因为证明拍无去。就要登去故乡金门才有法度办理，实在是真麻烦。肢体障碍的朋友啊，他的户籍地是在金门，但是他居住工作的地方，还有他以前就学的地方是在台南。然后变成说他有一些需要到户籍所在地去办理的东西，是非常的不方便。为着保障身心障碍者的权益，15社家属和民团斗阵开记者会，除了说明新制度，让身心障碍者会当伫因方便的所在直接办理身障证明补发，嘛有咧规划网络申请，安尼就更较优先甲利便。
所以我们在系统上，第一个还有一些要克服的地方，然后第二个就是这个线上申请的部分，就是要跟县市政府再沟通，他们还是有一些疑虑，我们可能还要克服这2个困难，但还是有机会做线上申办的。另外，嘛有立委指出，因为行政证明的材质是纸，民众常常使用，真紧就会破去。所以嘛，建议社家属未来会当换做甲身份证、健保卡同款的材质，方便身心障碍者使用。社家属表示，会甲建议早登去做讨论。记者陈心东、谢桂玲台北报道。社会上对处女膜这个词有错误的观念，常常用来分辨女性是毋是在宿。这款性别歧视名称对女性是真无尊重。但政府是已经甲处女膜改名，改号做阴道斑。那依改要禁止使用，未来健保给付项目嘛会对咧改名。处女膜这个词，真侪人会联想到是女性的第一阶性行为，也是该用来分辨女性是毋是在宿。有妇女团体表示，这知识若无正确，对女性来讲嘛真无尊重。经过民间团体呼吁，政府已经甲处女膜正名改号做阴道颈膜，也是阴道斑，嘛甲恶露改做产后排出物。今年的教育部在他的国语词典里面也把处女膜这个字改，就是说重新定义，给它一个新的一个名词啊，就是阴道前膜或者是阴道瓣。拜告民团伫立法院召开记者会，指出有真侪医美诊所会打出处女膜修复手术的广告，内容充满错误的价值，亲像一个决定换来一世人的信任这款标记。民团认为诊所用处女来做行销，这款手术的行为应该要全面禁止。不过妇产科医生和卫福部拢表示，要全面禁止是有难度的。我们的想法是说，不能用处女膜修复术来变成一个收钱的一个工具，但是假如它是阴道前膜裂伤出血，那应该这个修补是合理的，因为它是要治疗疾病。没有医疗的必要性，是想要跟需要，这是2件事。其实这需要讨论啊。卫福部认为，目前上要紧的是传达正确的观念，予民众对正名开始，若是医疗现场禁止使用，未来健保给付的项目嘛会调整，避免使用有性别歧视的称呼。记者陈选林秀凯台北报道。地方消息：彰化大城有业者要开发工地，当地农民是遭自救会抗拒去彰化县府头前申请，希望政府会当同齐守护农民趁食的田地。守护家园，反对工地。大城乡的农民甲居民组成自救会，伫彰化县政府头前大声喊口号，反对农地开发耕田，希望政府替因守护趁食农产。哪会当留互阮种做啦？啊，一个咱清气的土地种出来的物件，大家嘛较敢食啦。我们村世代都是为农的，业者一句低地利的推辞，就让我们的优质产地变成那些不好的地。有耕田业者按算伫大城乡的金庄村40公顷的土地，申请采50美甲瓦的太阳能发电设施，但是自救会指出，目前中央并无公告实施大城乡价地力耕田示范区的计划。耕田业者说，伫这个月初5办说明会，讲是为着配合政府的价地力政策，要来开发地面型的耕田场，根本是欺骗的行为。中央还没有公告，但是我们已经有看到有业者要来送件，甚至来办说明会。我们希望县府能够来协同，然后来支持这样不划设的这个诉求。按照电业法的规定，就是讲以筹设许可，过来就是爱施工，再取得电业执照。筹设许可前爱办说明会，所以地方政府家根本就无收到，要台北来讲无收到。县府说明，大城乡339公顷的价地力耕田示范区是中央月设，目前暂缓实施。县府者嘛无收到业者的申请案，并对耕田开发拢会严格审查，做好监督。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近排地动，松花公路都大细石头连落来，伫咧下底塞车是真危险。即阵公路局就伫咧松花公路一寡崩坑试办地动警告系统。若拄到规模5.0、震度4级以上的地动，这电子扛棒就会提醒驾驶，先把车停伫咧崩坑内底，卖使叮当。这是苏花公路引文崩坑口监视器的画面。8月7日下晡2点03分，发生规模5.2的地动，一只白色的旅行车紧急打动啊，因为驾驶看到崩坑口的告示，提醒有地动发生。
这套警示系统为6月份开始试办，到达已经启动10届。包括仁水隧道、景文隧道、崇德隧道跟惠德隧道这4处隧道来进行这样子地震资讯告警系统的一个设置。地震规模5，然后震度4级和地震规模6.5、震度3级的时候就会发布警报。公路局表示，地动警示系统是连接中央气象署地动的资讯，会自动发布予对应的设备，提醒民众注意。不过有职业驾驶认为讲，这个会当保护崩坑内底的人甲车，那伫山路行的都要靠运气。地震啊，它没有警报的对不对？它随时要发生，对不对？那又造成的灾害的程度到什么地方，对不对？你如果说已经受到灾害的时候，你已经人在那个地方了。是。公路局强调讲，会当提早几秒警示，就会当提高民众伫咧苏花公路内底的安全。试办到呾，嘛发现民众大部分拢会当伫咧警示发布了后，随停伫咧崩坑内底。未来会将这套系统扩大到苏花公路沿线，还有台北线的崩坑。记者综合报道。台东地上和关山有真侪业者咧租电动3轮车和4轮车予游客。县府为着要加强管理，今年6月开始照规定核准20台慢车的经营牌照。不过一台车要领牌，上无就要开1万块，有的业者是还阁咧丢毒。台东县府委托验车的业者，这个月去地上乡办理3年以上营业用慢车验车发牌。一间租自行车的业者，经过检验、电池，还有时速25公里以下控制等等的检查，符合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慢车的规范。这个月领到地上头一张慢车的牌照，正式挂牌上路。我们努力了5年，终于可以合法挂牌，这样子安心在路上行驶。县府表示，地上甲关山推动慢车旅游，业者甚至有推出3轮以上电动辅助自行车。不过因为清洁传出交通的意外，游客租车无保障。去年12月，县府按道路交通管理条例制定而且公告，台东县3轮以上营业用慢车登记管理办法，经过半年的辅导，今年正式实施。目前已经发出20张合格牌照，会当投保。不过部分业者的车拢是固倒起来的电动辅助自行车，要摕到第三方验证出厂的证明，一台车至少都要1万块才会当验车领牌，所以还阁伫咧观察。不过今嘛已经正式实施，若无领牌上路，照交通的条例会向裁罚。违者将依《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开罚1200元至3600元罚款，并禁止车辆行驶。那透过我们这个挂牌之后，未来所有的业者，他们可以为车辆进行保险。因为目前业者敢来当投保产品责任险，游客保障也是有限，县府呼吁业者都要按规定验车领牌。未来县府会争取甲保险公司讨论投保第三责任险，来加强游客保障。记者综合报道。宜兰东山乡公所伫咧旧河道有咧经营电动船，不过长度敢若1公里，差不多是25分钟。地方希望这条航线会当救去到水火洞迄个观光地点。不过县府表示，这段航线敢要开放予公所，还阁爱讨论。这电动船由东山河、东山乡公所伫旧河道兴建码头经营电动船航线正侪年，当年差不多吸引5万的游客。按各规航线长度敢若1公里，航程差不多25分，规模无大。地向县政府争取开放航线，延伸到出名的景点水火洞园。如果说有办法呢，从我们东山河旧码头来到我们水火同源这个地方的话，第一点呢，它的整个游程的整个内涵深度会提升。那第二点呢，游客从东山河来到我们水火同源这个地方，也能够促进我们就近商圈的发展。既然为咱客来就讲伤短啦，摇头无为啦。水火洞园水中出火景地，即卖已经打造成亲子公园，也吸引袂少游客。顶希望透过延伸航线，将观光效益扩大。伫附近的店主因嘛拢真赞同。如果来延伸到这边来，稍微远了一点哈，可是这里如果有的话，那更好。不过目前县政府当地办理东山河航运委外案，虽然经过2届招商拢流标，县政府也是决定重开，向畜产司争取可行性评估经费。有关东山乡公所建议把
就河道的航运延伸到水火同源这个部分在东山河整体河段未委外之前县府正在讨论是否能够提供给东山乡公所来经营。因为委外案展开了后，也需要1年外时间才当完成。这段时间是不是开放航线，和东山乡公所、县政府表示，内部还搁在讨论。记者采访报道。台南市定古迹洪神庙要过300年的历史，有业者想要伫咧庙后壁放地亚起大楼，引起在地反对，怀疑这违反文化资产保存法，要求市府卖互通过。若文化局是表示讲，已经有协调地主，甲5层楼的大楼改做3层楼，缩小规模。由民间组成的抢救洪神庙联盟，暂时提大型配壳，内底装的是5000支的诉求，要向市府表达守护洪神庙的决心。主因为有将近300栋历史的市定古迹洪神庙，庙后壁本正计划要起一间5层楼高的民宿，不过因为离庙干了80公分，惊庙体会损害去，兼影响整体外观。当地民众嘛认为安尼是无该妥当。起一间现代化的民宿咯，安尼咁好，咁无介偌好啦。就还是可能要保留一下文物啦。两岸的那些官员都是会先进丰城庙这边朝拜，然后才会进到那个台湾陆地上面来。这整个是台湾府的一个门面，重要的一间大庙。怎么可能庙地是这样子破碎的？洪神庙头前的接官亭甲牌楼形成完整的历史风貌，不过因为庙后要兴建大楼，引起民间团体烦恼。联盟调一人强调，以文化资产保存法34条第1项，营建也是其他开发行为，拢袂使损害到古迹，若要起厝嘛袂使妨害到。尤其正前洪神庙打落重本的修复，也为着建筑去牺牲着历史价值，因认为安尼无啥理想。文化局回应已经有参地主协调。会定设计改建案。从原来的规划，从5层楼，已经现在下降到3层楼。地主也愿意再由庙方后面的背墙呢，再退缩更多的一个空地。它的地目是4，慢慢的怎么会变成呢？在民国79年的时候，陆续切割的3块私有地，民国80年就被卖掉了。可是中间我们觉得那个过程弊端重重。经过了解，1994年市府甲洪神庙划做古迹保存区，不过庙后的1417地和这块地无划入去，所以这块地是会当起的。但是针对文资法第34条的规定，文化局要求地主要提出安全评估参监测计划。文化局嘛讲，地主伫7月底已经照规定定上案，不过监测计划搁爱补件，到时才搁定审查。记者上台南采访报道。高雄基镇的海军技工宿舍交予中山大学了后，校方为10年前开始透过3官学的合作，甲旁远的宿舍改做长照据点甲艺文场所。若上尾一间已经完成改造啊，是社区大学的据点，嘛有独立册店。主任将电火测度，也代表基镇的社区大学据点甲唯一的独立册店，对15起会伫海军旧宿舍者为大家服务。册店店长讲，旧宿舍的翻新所过工课拢是家己来，甚至连册架啊拢是伊去捡房啊回来，甲社区大学的职工豆豆啊磨，豆豆啊订。店长讲，放弃进前的店面换来遮，一切拢是重新开始，当然伊的册嘛有特别见过。我希望大家来遮的时阵，会当更加了解在地。而且佫有居民，佫会当参与伫遐交流，所以有了改变的所在，就是阮尽量会当互大家知影讲造船产业，还有海军的这个设施，关心咱在地一寡少年人，还是讲想要往迄教学发展的，所以遮个据点希望是一个人才培育的基地。无论是社区大学，也是独立册店，拢将因家己当作是推广在地文化，甲培育人才平台。这也是中山大学对10年前开始改造海军宿舍的上大愿望。校方讲，这区旧宿舍爬远上久，无人愿意打卡到。这10年来，透过3官学的合作，因豆豆啊款一搭一搭整理。这阵唔有照顾时代长照据点，佫有艺术家来驻点。随着最后一搭宿舍完工，后续的工课也准备启动。主要是因为我们还有一些在地的人文跟教育需要来兼顾。所以说，我们希望说进来这边的进驻的艺术家跟店家，都是有一些社会关怀跟回馈的这样子的一个共创心理。校方公开10年时间来改造海军旧宿舍，现在建体设备已经准备好势，各单位也刷刷地进驻。望在咧培育人才的同时，也当替基地的发展带来帮助。记者柯家驻区朝阳郭永昌报道。去日本佚佗，真侪人会去食年轮鸡卵糕。
其实这款鸡卵糕是一个德国的甜露西，伫咧第一届世界大战了后，来到日本做战球，才把技术传过来。一圆一圆的鸡卵糕，每一圆拢是正水的圆形，装伫咧正水的礼盒内面，互人看了就喙烂擦擦地。对人客满意的表情，就知影讲，利润鸡卵糕伫咧日本有偌受欢迎。排队的人客也讲到因偌喜欢这种鸡卵糕。やっぱりふんわり感ですね。はい。日本だと百貨店とかでバームクーヘンだけのイベントというのがあるんですよね。そういった時でもいろいろ楽しんだりはしてますね。不过，这种年轮鸡卵糕并不是日本发明的，是德国传统的点心，传入日本已经超过100档。业界普遍认为，这种鸡卵糕来日本主要是因为就伊叫做游海木的德国鸡卵糕师傅，伊本来伫咧山东青岛的租界开鸡卵糕店。第一遍世界大战德国战败，伊便对政府到日本带来这种鸡卵糕。ドイツの食べ物で間違いないし、そんでいいと思うんですけど、それを日本人なりにアレンジしていろんな味が出て、焼き方もいっぱい出てるから、きっともう日本のバームクーヘンっていう捉え方は知らしてるんじゃないかなっていう気がしますね。游海木当初店的古建虎牙，伫咧濑户内海的树岛，一直到即马。岛上也有文书团体会展示安怎伫咧竹筒顶头染一圆一圆的米果，模拟全日本第一代年轮鸡卵糕。文书团体讲，游海木要啊，继续一直做这款鸡卵糕，表示伊对战后的生活有正大希望。捕虜の生活を通しては、ユーハイムさんが菓子を焼かれたことの中でですね、ユーハイムさんがおっしゃってた平和はきっと来るという平和の。お菓子作りに対しての平和の願い。游海木本来是留伫咧日本，伫横滨、神户等所在继续开店做鸡卵糕，一直到伊过身。因为日本人认为年轮鸡卵糕的外形看起来是长细瘦、形旺，所以正紧就开始流行。即马老人结婚生囡仔拢会当做礼物来送。后回食到这种鸡卵糕，就知影讲有正丰富的历史。记者综合报道。天气玻璃仔再来关心下半部的温度。北部地区30度到36度，中部地区29度到35度，南部地区29度到35度，东部地区29度到33度。华岛地区28度到33度，各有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你收看今仔日下晡新闻，我是陈怡芝，明仔载下晡3点，咱再会。thank you